我觉得有了。Hello， 大家好，我是雪人，欢迎来到胖雪人说之音效复刻挑战。这是第2期的音效复刻挑战。上期节目我用了铁门、电板和吸尘器，尝试去复刻了初代奥特曼的变身音效。那么这一期我想尝试来复刻一下更加有难度的迪迦奥特曼的变身音效。同样的，我给自己定的规则是，我们要去生活当中去找到跟这个很像的声音，把它给录制下来，拼合起来，叠加起来，可以做后期，但是不能够借用软音源，看看能不能够复刻出那味儿。开始吧。首先我们来听一听我截取下来的原版变身音效。我觉得迪迦变身音效它的灵魂就在于它开始那个拼一下，就这一段就很有那种变成光的感觉。我们把这一声拆解一下看看吧，我们把它分成几个段落，大家觉得像什么？它是有个音调变化的，就是龟，它是变高的一个龟一下，哎呀，可能会有这样的效果吧。我们来录一下试试，录音的时候不能穿这种稀稀嗦嗦的衣服。我觉得这个声音可以留着。我觉得有一种声音它是可以录下来，然后后期做成这个样子的，就是你知道这跑车那个漂移的那个声音。对，我们现在就出发。我也没有跑车，我们可以找一个替代方案。这是一个碗，这是一个洗碗海绵。我觉得有了。对，就是这一声。我知道你们现在脑中可能有非常多的问号，这个声音一点都不像啊！如果这个声音直接放进大古变身的画面里，这肯定不行，对吧？但是现在我已经有了一个让它变得像闪光声音的后期的思路，我们来试一下，也许可以跟刚才录的这个金属的声音混合一下，然后给它加一个压缩，再加一个混响。变成了这样，但是我们听原版，其实原版里面有个非常清脆的一个金属的碰撞声在里面。这我早就准备好了，就是这个东西，它叫音树，应该会在各种交响乐之类的地方见到过这个乐器。再来一遍。我觉得这个有了。我们再把这些声音叠在一起，然后我们来做那个后面那段。其实大家可以听到这一段后面它也是有很明显的像是音树一样的声音在，就然后我们再用嘴来模拟一下它那个上升的那个音调。OK， 我们把这几段叠加起来。好了，我觉得我们录制的音效素材已经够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混音。好了，我们已经制作完成了。其实我觉得好像有一点点不太像啊，但我觉得还是有一点点那味的。好紧张。世界を僕が守る。月亮的心就是我们不变的守候，期待你永远的奥特曼。希望有那味儿吧。大家应该也从我往期的节目当中看出来了，我从小到大就是一个不折不扣的奥迷。迪迦虽然不是我最喜欢的奥特曼吧，你们也可以猜一猜我最喜欢的奥特曼是谁。但是我也认为迪迦奥特曼是那么多部奥特曼当中利益非常高的一部。迪迦里的每一只怪兽都不是无缘无故而出来的，比如那个莫拉特王、利特巴鲁斯他们等等，就是因为环境污染而出现的怪兽。里面有很多部分让奥特曼从一个神、从一个英雄回归到人性，
等等等等，以及引进中国的时候我们熟知的非常优秀的中文配音非常优秀的音乐，以及很多非常恰到好处的音效，就塑造了这一部我们就非常喜欢的作品。如果我以后有小孩的话，我想我也会跟他一起来看一看《迪迦奥特曼》这一部作品。好了，这就是这一期节目了。如果你喜欢的话，不要忘了点赞、投币、收藏、转发。我们下期再见。